谭维维在歌手2024拿下三次，全部卫视收视率排名 TOP 1。第八期兰花花儿。我是个鱼儿它天上飞呀，落魄的凤凰它水里栖呀，黄河的水呀它流不尽呀，西北的风啊它倒着刮呀。第九期人间道。我要走穿这条命去看雪蓝，我要踏破这双鞋飘萍风沙，我要白日见云霞，夜里聚火把，我要这朗朗乾坤下世世有我吗。第十一期缘分一道桥。但爱恨不能潦草，战鼓敲呀敲，忠心人立下誓言，我真是七七都在开大啊。